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宝当十八式，分享第一式去到第十式嘅玉女穿梭。两脚并立，虚灵顶劲，沉肩聚爪，松趴，屈膝下蹲，左脚开大步，前脚踭重心移去左，再往下松沉，拉开个膊头，爪再松啲，推掌，慢慢向上升，手心向天，手指弓向外，手心向下，往下按。我睇个趴旁，松开个膊头滑膊，两手大边嘅外侧，再往下沉，重心去左，重心去右，右肩去揾左趴，丁步上步，揽着尾，松左趴托。重心去右抽，慢慢螺旋，丁步抱球，上步，再抱球，丁步旋掌，执溜，松趴后右脚，重心去右，松趴前单边。踩实右脚平活，按好而重心，丁步，手向上滑圆，向左转，合好个左手执勾提实，右蹬脚，轻轻落脚，翻左掌，穿左掌，慢慢伸右掌转腰。上步，翻左掌，抛按，托左掌，抽右手，后脚沉身，再撇脚，再抱球，再上步，松膝，挽膝，咬步，重心移去右，关节嘅转动，丁步抱球。向后再来一个右揽着尾，再来一个左揽着尾下，推左掌，托左掌，翻右掌，重心，轻步抱头，上步，左揽着尾，松趴按右掌，托左掌，抽右掌，轻步抱头。重心移去左，左翻右掌，收脚，开步打开个手，两手打八字下，再嚟一个玉女穿梭，按抽，重心去右，丁步抱球，上步，最后一个玉女穿梭。好啦，我而家喺后面同大家再示范多一次。两脚并立，收腹，松趴，滑膊，左脚开大步，慢慢力向头，再移重心去左，再松沉，松开膊头，拉住个腹部。再松开个膊头，伸掌，慢慢向上托，手指弓向外，向外伸掌按，足趴旁，两手打开，再松沉，脚勾，重心移去左，重心移去右。
今日嘅舞蹈十八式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舞蹈十八式咧，最主要咧系两个胯喺度走，手或面关节嘅转动，胯带动手嘅转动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咁啊下集再见，拜拜。